唯一新闻看到，美国总统拜登上任超过2个月时间，终于他举行首场正式的记者会了。这是过去100年最迟的一个总统记者会。全程看到拜登态度相当谨慎，他依照事先准备内容来回答记者的问题。针对美中当前这么紧张的关系，他先是畅谈自己跟习近平的私交，但是话锋一转，就说呢，习近平骨子里没民主，拼连任不让大陆来超越。好，拜登强调说，美国对争政策的主轴是竞争，不对抗。美国总统拜登上任65天，终于召开首场正式记者会。对于百年来最晚的总统记者会，他一开口就设定防疫新目标。200 million shots in 100 days。拜登政府原先计划上任100天内施打1亿剂疫苗，如今提前42天完成，因此再抛新目标，100天内要打2亿剂疫苗。针对美中关系，拜登花了不少时间畅谈与习近平的交情，两人过去曾有多次详细的私下对谈。他上任后也与习近平通话2小时，针对新疆、南海和台湾问题，拜登仍要大陆遵守国际规范。Doesn't have a Democratic with a small D bone in his body, but he's a smart, smart guy. 拜登表示，尽管两国预期会有激烈竞争，但美国不希望与大陆对抗。不过，对于近来频频射弹的北韩，拜登可就不手下留情。If they choose to escalate, we will respond accordingly. 拜登强调，他已经准备好某种形式的外交策略，但针对内容并未多说。至于高龄78岁的拜登，究竟会不会竞选连任 ？An answer is yes. My plan is to run for re-election. That's my expectation. 他表示，2024仍会找贺锦丽当副手。拜登1小时回答记者提问，全都按照准备内容回答，丝毫不敢大意，宛如上任后的施政验收。记者叶立伟综合报道。美国在台协会 IT 跟驻美代表处签署了海巡合作备忘录，但是现在蓝军也点破了，好，这根本呢双方合作早就很多年，只是被一个新包装的大内宣。资深媒体赵刚更认为说，美国如果真的是把台湾当成了朋友，当成盟友，怎么会天价卖武器呢？而且还不是最先进，根本就是骗台湾人的感情，把台湾当凯子。两岸关系紧张之际，驻美代表萧美琴这回和 AIT 签署海巡合作了解备忘录，表面上好棒棒，但细看内容，包含美国特勤教官来台协训、人员赴美受训、海域情报交流等，却都老早就进行，以为能新包装骗百姓。这个当然是一个大内宣了哦，它本来就已经有的，大家把它抽出来再把它讲一遍，其实对台湾的安全这个帮助并不是那么的大了，老百姓更想要听到的是实质上怎么做。资深媒体人赵少康更轰，美国若真对台湾好，把我们当妈鸡，又怎会老卖台湾天价武器？你如果把我们当朋友的话，你武器就应该卖我们最好的，而且价格应该低一点嘛。好，那卖我们的武器都不是最先进的，然后价格又非常高哈。有一点觉得被当冤大头、当凯子的味道，台湾当成马前卒推到最前面，然后你又卖武器给台湾，卖的这么贵，又不是最先进的，我觉得不够意思了。拜登虽然批习近平不民主，转头又大夸两人有交情，强调自己不抗中。赵少康批根本骗感情，当台湾是凯子，这很可恶的。哦，如果美国认为说台湾是第一岛链的中心，对不对？我们等于是替你守住这个第一岛链很重要啊。当然台湾本身防卫重要了，但你也不能因此就敲竹杠啊。哦，卖过我们东西不是最先进的，价钱又高，你什么意思嘛？台美海巡合作早已多年，现在猛搞大内宣，夸赞台美关系好棒棒的同时，蔡政府怎么不回头看？我们为了买武器送给美国多少钱？记者林义祥、林义璇 ，SNU 小组台北报道。台美在今天签署了海巡合作了解备忘录，未来在海巡方面的合作当然也是备受关注。但这就被联想了，蔡政府上任之后呢，海巡署是由军方来接掌。好，备忘录是过去只做不说的个军事合作台面话吗？学者有了最新的看法，带你来看。表面上说的都是为了这个联合搜救，或者是那个取缔那些非法捕鱼。还有就是就是扩大台美呢在海上呢环境保护的合作等等，这都是比较正面的。但是实际上呢，它是相当程度是应这个中国大陆呢在这个2月1日通过一个海警法，
那这个当然是日本也非常紧张，台湾也非常紧张，因为我们都声称钓鱼台日本是尖阁群岛是我们的主权范围内，所以大陆也宣称如此。那么所以这三方面呢，在钓鱼台就可能有很大的冲突，因为现在美国还不愿意去推翻美国跟中共的一个有关一个中国政策或者大陆的一个中国原则之间的一个默契，所以他现在只是从这个比较边缘一点的像海巡署来进行合作，美台的军事的合作目前还没看到。那么就是当然也有一些合作是军购，当然是了，但是超越军购或者是跟我们国防部呢直接有涉海军呢有关的大概都还没有，所以说透过海巡署来这个做一些比较周边的一些合作，这个是可以预期的，将来可能还会在一步步突破。海巡署的比如说负责人就是以前是在国安局担任副局长，也做过驻美代表，所以这个这些事情可能都是在他驻美代表期间联系的。那么当然现在是个时机成熟，因为正好中国大陆呢推出了所谓海警法，在日本也开始决定要不惜动武，必要时假如说日本船只遭到攻击的时候，日本也不排除动武。那我们这边也可能虽然没有这样讲，但是实际上呢，我们加强海巡署的这个一些这个军备或者武器的话，事实上就有这个作用了。